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刀塔》直播比赛解说。来看一下2020年 ESL 伯明翰站的比赛，秘密对战 Team Family 啊。那么这两支战队的比赛 BO3 第二场，第一场比赛呢，秘密把对手给吊打了。除了吊打以外，还有一个没有给大家录的原因，是因为到游戏中间的时候更新啊，游戏 Dota 更新了。大家知道，现在 Dota 更新的话，会导致这个游戏的画面崩溃，然后弹出去。然后等我再出去更新完游戏连回来以后呢，这个录像就进不去了，所以导致等于上一场比赛只录了一多半，然后呢后边没法录了，就没给大家传。然后呢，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第二场。上一场比赛看的话，Family 这边跟对方的差距还是比较大的，而且上一场比赛有一点比较可惜的，就是好久没有见到的马桶的御母之猪登场了，把对面给打爆了，把对面打爆了。这场比赛 Family 这个阵容呢，就对御母之猪有了一定的提防，有军团、神牛、伐木机三个英雄，甚至包括光法打御母之猪的话，一个波推过去的话，躲闪不及也是一大片。这样比赛就不用担心对方的御母之猪，而秘密则是拿出了火猫、巫医、戴泽和石林剑士。这场比赛暂时不知道戴泽准备是打几号位，石林剑士应该是给在位去打三，那这样的话戴泽应该是个酱油，然后巫医也是酱油，现在还差一个英雄。从 Family 这个阵容来看的话，他们应该考虑防一手大圣吧？那这个阵容防一个大圣应该没太大的毛病。按照秘密的英雄池，这场比赛可以，如果是打中单火猫的话，那么可以拿一个德鲁伊去作为大哥位；如果是给马桶用其他的英雄来针对伐木机的话呢，那么可以考虑拿一个大圣。拿一个大圣的话，也可以交给马桶去打，然后让马桶去打中就行了。妮莎跑到边路去玩火猫也没问题。Team ban. 10 seconds remaining. 5 seconds remaining. 最后一手这个班人想了好长时间啊，秘密这边，那想的时间好长，备用时间快用光了呀。从上一场比赛对方这个战队的实力表现来看的话，秘密还是可以去完爆对手的。不过这场比赛对方这个阵容着实是有点肉，反打的能力有点强，有点肉。最后一手居然是拿了一个水人，这么稳的吗？这个水人我现在不太好猜是谁用，感觉。有一定的可能性是交给妮莎去打中，然后让马桶去打一个大哥位的火猫。最后一手，对方拿出了一个底法师，这个英雄最近版本的胜率还是可以的。阿比酱的5号位戴泽，亚布佐尔的4号位巫医。这场比赛从巫医放大招的这个环境来讲，如果对方最后一手拿的不是底法的话呢，其实还是不错的。对方只要神牛的板用过了，基本上这个巫医躲在光法的智盲这个球的外边，这个大招放起来还是很舒服。但是对方最后一手拿了一个底法师的话，巫医这个点就有点难了，因为本身底法师这个英雄，他面对戴泽和巫医这两个英雄就有比较不错的一个发挥空间啊。还是给妮莎去打火猫了，妮莎打火猫，然后让马桶去玩水人这个英雄。马桶这个现在在秘密这个战队真是打开了，什么英雄都给他拿，只要是大哥位，什么英雄都用。那说用什么针对比较底法比较好？底法这个英雄的缺点就是对于装备的依赖比较高。然后呢，对方如果没有足够好用的法系英雄的话，那么底法师这个英雄在正面团战的输出会显得稍显慢一点。所以你可以去选择拿一些肉盾，然后呢出个刃甲，打底法师这个英雄拿点肉盾出个刃甲就行，难度不是太大。而且这个英雄在没有装备之前，或者更准确的说，在没有分身狂战大晕锤之前，他的正面能力其实挺弱的。
他比较适合去打对方有一些法系英雄，而且蓝量很高的，比如这场比赛的戴泽啊、巫医啊这类英雄。对方有这些英雄的时候呢，他可以去搞事情。这些妮莎一上来先是就装死一波，妮莎每场比赛一上来都先装个死。马桶会玩水人，马桶是一个9000多分的大哥位选手，而且是一个很早就9000多分的大哥位选手。所以他的英雄池是不需要去担心的，好吧？Oops. Prepare for battle. Oops. Oops. 30 seconds to battle.这里刚一上来，戴泽这边是先抢个前哨战玩啊，抢个前哨战玩，然后迪法师呢？上路的这个神符应该是不抢了，上路应该是不抢了。那这样的话，各自列出了双符，也没出现抢神符的情况。中路的对线火猫来打伐木机，踏踏实实的让这个马桶的水人去边路，而且这场比赛是把他安排到了上路，跟对方的迪法师刚三，这个选择还是比较坏的。那让穿山甲跟对方的这个军团对线，如果对方上当了，得让神牛也跑到上路来陪着迪法师刚三。那么目的就达到了，因为穿山甲单对这个军团，穿山甲是不吃亏的。然后迪法师这英雄刚三一丁点用都没有，然后我的戴泽加上巫医两个英雄又是刚三很强的英雄，那你这边就要上当了。如果你要是不来跟我刚三，你还是让你的神牛去游走，或者是说让神牛在下路跟军团待着的话，那么就会变成一个迪法崩盘，然后我这边用穿山甲去跟你的迪法护穷。我用一个比较残的，穿山甲来换掉你一个底法师的经济，我很赚，对吧？最后，Family 这边能够去做的工作呢，就变成了他只能去尝试在中路打出来一些东西，这个难度就比较大了，好吧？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刷钱机器。这边刚一下来呢，这两边先进行一波这个游戏啊，小娱乐场、游乐场小游戏 BO3。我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刷钱机器。中路的伐木机打火猫的话，火猫这个点如果只是想安心发育的话，这个伐木机对于火猫的一个影响也不会太大。中路是一个伐木机压人不太好压的地方，其实，伐木机在中路的话，它能够对对方的这个压制，就是能够形成压制的一个距离太短了。但是上路这里拿一血，nice。这个上路戴泽这个一血拿的确实有点尴尬了。让对方拿了一个自己的一血出来以后呢，巫医现在在上路跟水人，他这个跟计划不一样啊。
那说好的不一样，而且钢三这个事儿，一旦是交掉一个一血以后，后患无穷的。这个离水人转属性开起来，开起来，但是感觉也很危险。这个地方吃一棵树，再往外走，巫医戴泽赶紧过来，我给上一个毒，然后转身，两个人开始追着这个迪法师杀。这个迪法师可以杀，不要让他升到二级，可以杀。这个迪法师可以杀 ，nice， 还差一下，最后这个人头是 Papi 酱拿到。可以可以可以，这样啊，在上路完成了一波零换二，这样啊，把前期这个被对方拿到的一血这个劣势，打回来了。下路的话，军团跟穿山甲对 A 的话，穿山甲这个点由于一级，他还是更加需要去前期依靠自己的这个一技能来戳一戳，所以一级跟这个军团对 A 的话不是很划算，二级以后就不一定了。二级以后要是打出来一个减速的话，云雀这边其实挺难受的。话说云雀的军团也算是打的比较有名的一个英雄吧。哦，这边 Papi 酱还差一下，漂亮。这个钢三上路这个位置是换人了，把迪法师换到了中路，然后伐木机跑到上路来钢三了，发现这个迪法师如果一直在上路，钢三要出问题，所以把这个迪法师换了。光法这个地方被对方给了一个乒乓球，不过戴泽这个位置好像没有来得及把自己的这个毒续上，这样的话中路变成迪法打火猫，这个对线讲道理的话，迪法师也占不到什么太大的便宜啊。而且迪法师在上路被对方击杀了一次，回到中路本身等级上就吃亏，妮莎在中路打这个迪法师的话，就可以保持自己一直空蓝，有蓝就把技能甩出去，有一点蓝我就把技能甩出去，然后空蓝跟你对砍，其实他并不是很怕迪法师，只要把血量补上来，然后现在我有等级优势，然后我就没就是空蓝跟你对 A， 我也不是很疼，有一丁点蓝呢，够放个无影拳的，我就来个无影拳，对吧？我也不去加其他的技能。但是戴泽这里转身给一个平 A， 两个平 A， 这个位置被对方这个神牛追的也是有点难受啊。先上水人去打伐木机，这个对线，对于水人来说的话，倒不是说特别难打，但是需要保持一下自己的血量，不要让对方给压得太低了。这里 Papi 酱感觉是要出事了，这里毒已经没了，毒已经没了的话，神牛在等，找机会给上一个板封路，想要没封住。Papi 酱的走位还是很细致的，看一下这里一个迪法师控到了双倍，但是迪法师这个位置离得比较远，他没有选择过来去杀这个 Papi 酱，其实可以杀，刚才那个位置是有机会能杀的，这里一个戳，戳出来一个缴械。下路的补刀方面，现在可以看到这个穿山甲的补刀已经追上来了，好吧。这里马桶开启自己的转属性，往回撤一撤，保持一下自己的血线。不过马桶这个血线也是真的，喂、哦，这个小鸡，这个用小鸡的习惯还是要稍微调整一下。感觉这个很多的职业选手这么多个版本、小版本更新下来这么久了，还是没有把这个用鸡的习惯给保持下来啊，给调整好。哦、哎呦，这迪法师太不把火猫的输出当回事了。火猫这个英雄前期他本来就是一个跟你在对线期的时候可以去通过无影拳就不停的消耗，而且迪法师这个英雄在前期他并没有一个特别傲人的成长，他的成长相反很差很差，就敏捷只有 3.0， 力量和这个智力都很低，这个成长，然后在这么低的成长的情况下，你的前期跟对方对 A， 对方只要没有蓝你就没有额外伤害，等于你就是没有被动，这个点就白加。然后呢，你的三技能加的是魔法抗性，对方无影拳是物理伤害，对吧？然后只有一个另外一个技能是一个 blink， 也没有任何的伤害能力，只有逃生能力或者切入能力。所以一旦对方空蓝跟你对 A， 在等级属性有优势的情况下，等于迪法师是没有伤害技能的。这波这个迪法师感觉还是有点不太慎重。你看中路回来跟火猫对线，又被火猫几下给打成了一个打掉三分之一左右的一个血量。
然后火猫回家补给一下，现在手里边有两个魂，把自己的蓝量回满，然后回到中路。回到中路以后，迪法师现在就已经不敢再跟这个火猫去，就不敢去 A 这个火猫了。实际上他现在再去 A 这个火猫的话，有可能要被火猫直接给强杀了的。因为你有一个 blink， 但是我有三个魂啊，这边一个乒乓球，一个诅咒，火猫直接甩魂跟上来，然后呢再往前追，再撞一个魂，一个平 A， 最后人头被也不就是收掉。这个就是火猫打迪法师，前期只要算好了蓝，你有一个 blink 不要紧，我只要超过两个魂，我就一定能追得上你。而你前期不可能把这个 blink 的等级加到过高，对吧？这上路亚布佐尔又是击杀到了对方伐木机的用小鸡，这个伐木机用小鸡的习惯实在是太差了，自己一直站到这么危险的一个位置，这个小鸡老是直接就这么拉过来，用小鸡的习惯真的是要调整。就他这个用小鸡的习惯，这就已经给对面全队送了多少钱了呀？一个小鸡的话，给对面全队二，就已经给对面送了500块钱的团队经济了。对面现在一共领先2000，有1/4是靠他的小鸡给创造出来的。然后诅咒给上，水人过来几下直接打掉，然后转一转属性，伐木机现在5级，水人还是要保证自己的血量稍微高一点的。神牛拍一下地板，对方6级的一个穿山甲现在下落。火猫在中路目前经济是全场第一，然后水人跟对方的伐木机、己方的穿山甲、对方的这个军团是并列第二。得，这个乒乓球还弹的还可以，开了一个皮弹了一下对方的乒乓球。保安大叔早。哦呦，这个神牛这也是最后是被戴泽的毒给毒死了。关键说这个迪法打不过水肉，打不过火猫，上中路这不是搞人吗？实际上如果迪法是一直在上路的话，他可能现在的经济连1500块钱都没有，因为上路的这个钢三的结果就是他们这个上路钢三是没有任何一丁点可能性打得过对方的，这个迪法师只会被打到连线都补不了，而且这个英雄前期又不具备打野的能力，放在中路的话起码他还能补刀，你要搁在上路的话刀都补不了，那现在可能真的1500块钱都不会有的。马桶这里又是跟对方的伐木机开始这对号，然后不停的依靠自己这个转属性来卡血量，穿山甲这时候开车过来，只是波浪形态打一下变成伐木机给一套，然后呢队友支援上来以后这个滚漂亮，这一个刹车给对方直接给顶在这儿了，用车把对方的车给停住了，漂亮。但是上路钢三迪法好歹还能刷点钱，上路钢三迪法才完全不可能刷到钱，你迪法加神牛加上一个光法怎么跟对方巫医戴泽加水人打呀？你这根本就现上都不敢上，你上去就要被对方打回来，你要是上去不想被打回来的话，你的队友就得拿命换，然后呢还是白给。前期一级的时候能打到对方一两条命，这是因为对运气好。上路的前哨站拉走以后，然后呢再逼迫一下你的走位，这拆一个眼发现了，给一个魂崩上来加一个毒捆住以后，几个平 A， 最后这个人头尼莎一个平 A 轻描淡写的就拿下了。十分钟两个前哨站加上这个上路的双符，留了一个赏金符给火猫灌瓶子，让自己去控另一个。哎，穿甲这有点小尴尬吧，在这撞来着。这乒乓球，哦，这个乒乓球不错。然后呢，无意直接插大，不过这个大招的话，对于伐木机来说，这个伤害可以接受。军团过来以后要决斗拿攻击力，但是没给机会。伐木机这里勾上来，再追对方的无意，好像还是追不上。两个人逃生的方向呢，也是直接朝两个方向走。迪法师再一个 blink 走一下，火猫这边是被砍空蓝了，但是迪法师又发育不了了，2800块钱的迪法，对方是4700的水人，4400的火猫和4000的穿山甲，实力上差距还是太大。
其实这场比赛就是能看得出来，是从 BP， 到分路选择，全方位都是秘密这边的一个优势。上一场比赛最后一手的运蜘蛛很显这个 BP 的一个功力，直接捆一下，神牛过来掩护一手，对方的军团给了一个强攻解一下，然后再往前追的话 ，Nisha 现在身上的蓝量不是很多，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走位。穿甲的留对方的神牛，这里挨一个板，再拍个地板，不过穿甲这里还可以接着追，再套一个有没有加一个灵梦？哎，这块火猫崩一个魂上来，直接撞死了。撞死以后，穿甲这又把这个云雀的小鸡给打死了。这些人真的用鸡的习惯实在是太差了。这火猫 TC 有 TC 可以捆，有 TC 啊、这个地方亚布佐尔，亚布佐尔这个地方卡了半天，火猫的位置火猫上不去，这一个 T 就是放不出来。穿山甲开车，然后过来撞，准备找这个伐木机。这转一圈回来以后，水人也过来了，变成伐木机打一套。穿山甲再撞一下，这里再一个 TC， 一个遍地攻击秒掉，瞬间的一个集火带走对方的一个伐木机。这里军团决斗，哎，被打了一个脚蝎，好尴尬。迪法师过来甩一个大招，强行帮他把这个人给击杀掉，但是攻击力好像没拿到。这里神牛被带走以后呢，云雀被对方的林堪烫死。这个军团还是没有拿到攻击力，12分40秒已经领先了8000家的经济。他说很快就可以休息了，对，这场比赛很快就可以休息了。Radiant's middle tower is under attack. Dyer's top tower is gone. Just a cold fog left behind. Radiant's middle tower could use some help. Radiant's middle tower has fallen. They're beating on Dyer's top tower. Dyer Snow fortified their structures.那说你奶一波秘密来证明你不是毒奶。哎呀，这比赛不需要奶，这个实力差距大到离谱了已经。这里穿甲开车，光把这个球拉住了后排的一个巫医，然后这时候巫医给上一个诅咒，一个乒乓球，穿甲开车过来掩护一下，再加上一个戳，哎，这个戳没戳出来。云雀这个地方身上中了一个诅咒，巫医直接插大打死对方。神牛这里大招，但是没有撞到兵线上，这个大招没有什么伤害。转头再给上一个板，最后是被对方的塔打死的。火猫在前排又是带走了一个光法，然后还要追这个伐木机吗？好像不追了，只是在上路百无聊赖的拆塔。二甲下一个戳的 CD 还有2秒钟，看看这里两个人还击个掌，可以的。感谢提大王在东京大佬200日元打赏，没悬念了，我去睡觉了。大宝明天见，大宝天天见。好了，谢谢大佬，谢谢大佬，早点休息。谢谢大佬。这个 Nisha 过来找一下伐木机，伐木机一个人跑到树林里边。Nisha 传个魂溜一波，现在已经北京时间早上5点多了。再过一会儿，我老婆孩子都快醒了，这活干的。乒乓球给上，然后哎呦，这个神牛的板 nice， 这个板 nice。直接把对方给卡住了，这里穿山甲绕了一大圈回来了，再撞这个伐木机没撞到，将巫医被击杀掉。巫医被击杀了以后，现在看一下神牛身上中了一个诅咒，直接被诅咒死。火猫这里再给巫影拳崩一个魂过来捆住伐木机打一套，然后再给一个戳，身上中了一个魂之灵梦，最后再一个巫影拳收掉 ，nice， 这真的是吊打小朋友的感觉。那叔看看妮莎的装备，身上香薇暗灭，瓶子，大魔棒，补刀斧。哥俩再击个掌。穿山甲这里给个戳没戳着。
军团这个点实在是发挥不了，这场比赛没办法，前期队友全崩啊，三线全崩，就军团这条线还凑合，结果另外两条线，你说另外一个大哥拿了个迪瓦什，然后呢，伐木机这块也崩了，也打不过对面。我连伐木机都打不过对面，那迪瓦什这个点就没啥用啊！你说军团的怎么发挥？没法发挥啊！这个英雄，一个车，火猫就一个捆住对方两个，看一下再追一下吗？还要追一下吗？再等自己下一个无影拳，但是要被决斗了，漂亮！穿山甲就得开车撞一下，撞两下，撞三下，就是打不出来，而且直接击杀了对方的伐木机，这样的话再一个无影拳完成一波双杀以后，直接拿到三杀。然后这个穿山甲的开车开得太漂亮了，再妹最近这个状态真的是回暖了太多了，真的再妹这个状态真的回暖了太多了，这一定是因为她跟外队在同一个工会的缘故，好吧？咱们不是吹啊，她一定是因为跟外队在一个工会，所以她现在状态这么好。Middle tower has fallen. Oh. 艾泽的经济4800，现在领先对方迪瓦什啊，领先迪瓦什的艾泽。迪瓦什也知道这场比赛翻盘无望，就稍微再意思一下，刷一会儿意思一下，然后等输就完了，找个机会。找个机会被对方团灭一下，然后直接 GG 就行了。现在 GG 的话太早了，而且比较容易这个让整个队伍的一个情绪，出问题，所以呢，多少要再坚持一小会儿。你给上一个毒，一个乒乓球，火猫再给一个 TC，可以不用理他了，直接诅咒死就完了。然后下路的二塔、水人、这个马桶这场比赛也是安心的刷自己的装备，现在已经是假腿单刀、虚灵刀了。队友在那杀的飞起，然后水人安心的在后边去刷装备。现在人头数是24比4，水人401，这四个人头大部分都是前期拿到的。然后这又找到了一个巫医，这个巫医要被诅咒死了，一跳450直接带走，nice。巫医和戴泽的经济呢，已经快要反超对方的伐木机了，已经快要被打成红绿灯了。这个感觉，这个比赛好像上船的价值就不是太大了哈。感谢陈大佬的50 SEK，半夜回家才发现大叔居然在直播。我已经直播了一个通宵了，我从天黑直播到天亮。这火猫这个捆没捆住？对方迪瓦什这个 blink 的还是比较早，看看这个神牛一个乒乓球给上去一刀，直接打死。妮莎的数据来到了10杀0死70助攻，超神了。马桶这场表示表这场比赛表示我还没有出力，你就倒下了。这边怎么还中了个？这是他们自己跑上去种了一个芒果树，然后直接被滚掉了吗？秒种了一个芒果树，然后秒给滚掉了，掉地上仨芒果，然后让对方给捡了。感觉这场比赛没必要传了，好吧？没必要传了。哎呦，桌子上也是真的有点乱。火猫头像底下那个倒计时是啥？对面有人在这个悬赏的，天亮了还在播熬鹰呢，我是被熬啊！拿到攻击力了，拿到攻击力了，你敢信？这是虚灵二连秒一个。迪瓦什狂战就快了，就快了，就快了。艾德已经刷出来了大邪，现在就差一个巫医了，就差一个巫医就能红绿灯了。这块虚灵二连打一套，伐木机勾走，
弗兰贾开车撞一下，然后呢再直接找后排去了，这个不用管了，就追着对方的军团，军团绕了个圈躲开了，再拆个塔，再拆个塔就红绿灯了，加油。迪法师还在那努力的刷钱，不让对方的这个巫医超过自己。这雪人波浪形态上来以后，一个虚灵刀直啊，一个变体攻击直接带走，神牛这交大秒掉了雪人，漂亮，光把这里给上一个球，再接一个板 ，nice。然后的话，看一看光法被带走以后，火猫再一个无影拳带走对方的神牛，巫医的经济超过了敌法，敌法师这个时候跑到下路准备去断线，没有成功，这样的话打出了 GG 啊、打出了 GG 应该是。好，传说中的红绿灯出现了，传说中的红绿灯达成。贾赛克还行，这还哪支队伍贾？